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熊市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熊市场。今天呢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我呢本身有收集这个 Tomica 小汽车啊，我呢甚至跑到日本啊去参观他们 Tomica 的旗舰店啊，而且还参加了他们当时的活动，在那边转那个彩球。这一次呢，终于在台湾了、啊，在高雄，终于有一场了，好不好？2019年的 Tomica 节。那我呢得知这个消息呢，至今已经错过了一天了。那我得知的消息就是说，现场呢会卖这个小猪车还有沙士车，这都是限量的、哦、然后10点就开卖了，现在已经下午2点了。但是没关系啦，我就去看看到底长怎样哦，看一下台湾办的活动跟日本有什么差异，然后呢有没有什么稀有的车、限量车可以买一下哦，来开箱给你们知道。我看的话呢，好像一个那个停车塔、哦。是可以这样子旋转下来，那个如果我看到的话，我也会买给你们看。首先的话，就是先开到高雄吧 ，Let's go。好的，各位，我已经到了。那现在就是，哎呦，广告已经这边了。哦，各位，我好像看到了。所以整个就是尴尬，尴尬必定要发出。我看的那个新商品，这就是这个，这个我来买一组。那现场呢，我只有看到 GTR 50周年的合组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些日本老电影的警察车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啊、哦。基本上其他的东西都可以在其他地方买到。那这次黑松沙士车呢，是这一次的限量版哦，也算是台湾难得的一个联名。好的，各位，我已经采购完毕了、哦。那其实会场比想象中的小、啊，基本上是为了那种限量的才会去现场嘛、啊。我在想啊，因为我买的东西。这边大概花了4000多块，主要是那核心的停车场，那其他能买的好像没有很多，就是基本上其他店就可以看得到了。所以这一趟我觉得好像如果不是为了那两台限量的车来的话，不是那么值得了哈。然后那两台限量车呢已经卖完了，这是我预料之中，所以我今天可能就买这样就好了。好了，各位，我这次在 Tomica 节呢看到的新商品就是这个。Tomica 七彩塔，它这个七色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塔顶啊会有7种不一样的灯光变化。DX Tomica Tower 应该是这样吧？没有翻译。然后这边有一个高速电梯，我在想应该是中间这个电梯啊，因为它把车运上去嘛。翻到背面来看的话，基本上它不是以一个停车场来贩售，它比较像是一个怎么讲，比较虚拟的东西啊。因为以往我开的 Tomica 的停车场，它都是有点拟真感，但这个呢，实在是就是没什么意义啊，就是把车开上去，然后转下来。我不知道这有什么意义耶，说实在的，这一组我真的是有点意义不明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看看吧。这一次因为 Tomica 节的关系啊、喔，原价2400多啊，我买1988。哎，有啦，这个价格有那个节庆感。好的，这一组好像是号称目前整支塔最高的 Tomica 建筑物，它是高达80公分呢、啊，真的很多哎、欸。说明书倒还好，说明书就是一张纸而已，组装步骤大概就这样，2页的。好，事不宜迟，就来组装啦 ，Let's go！ 看到一个很可爱的东西，我觉得它的高速取决于你的算术。要压下去。
完成了，没有车子，我车子放在家里耶。好的，各位，我们完成了这次的 Homica 七彩塔，上车。东西呀、啊，等下这是 Homica 的。对呀、啊，好，各位要先知道，因为我这个工作室呢，有的 Homica 就是上次观众来信开的三台。所以现在只能就用这三台来示范，重心高的，还有那个重心偏的车，无缘狭隘的车不行，车体大的车也不行。哦。啊，你七彩都没开。哦，靠！对啊，发生事故了，车子直接摔到一楼啊。这台比较中分。OK 了，好，各位，我们从这边呢出发上去之后呢，到这里，好来，对，这个轨道是接另外一组的，然后七彩灯其实也就是这样子啦。七彩的效果也是没什么意义的呀。电灯关掉搞不好有意义啊。哎呀妈，关一下好了，关一下，等一下关。哦，有哎、欸，有吗、欸？那、啊、车子这样看。车子来来来，车子上，车子上。我控制按钮。车子上去了吗？车子上去了、啊，看得到吗？我看到车子上去了。哦，我突然觉得这个瞬间有意义了起来了。单纯当做一个摆设好像也不错，好像夜店，很嗨、欸。喂，好，各位，那这一组呢，采用的是。人力的哈，上身是人力的，七彩的这个靴头呢是用电池的，它需要搭配另外一组啦，高速公路的、哦。我懂了，我知道这组意义在哪里了。它其实有点像是我们那个上高速公路的匝道，有时候都在下去分流之后，哦，看你要南向北向，然后怎样怎样再分散出去，这是这样的功能啦。哦，那我要收回前面那句话喽。难怪它搭配另外一组高速公路组的。录影的哈，不是慢动作了，这是录一个十分钟的慢动作。各位，这边这个洞呢，它是设计成一个加油站的概念哦，进加油站这样子，这样是蛮空隙的。所以由此可知呢，这一组它就是一个匝道的功能啊、哦，车流量进来，然后分散出去这样子，然后再加上一些比较炫炮的一些设计。好了，整体来讲，我觉得它的噱头就是这个中央高速电梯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的。这一组的把玩程度，我给它七分，对我来讲没有什么太大的经验之处了、哦。可能还要搭配其他组哈，玩起来会比较爽快一点。不要把那只独角兽拿来比较，高速组的独角兽啦，真的很高哎、欸哦。不过这一组的霸气程度，我就要给它差不多九分的了啦，真的有够高的哎、欸，摆在家里当夜灯也不错、哦、啊。夜灯指数我给它十分的。各位就这样子了，就是这次2019他们新推出的 Homica 七彩塔啦、哦、那我就老实影片分享，明就新片这样了 ，See you。好的，接下来呢是给看到这边的观众、哦、来一点提示、哦、就是这次我到底买了什么东西，先来曝光一下。首先这一台呢是你上的 GTR、哦、Nismo， 这一台厉害的地方呢是在于说它是非卖品啊，可以看到、哦，所以应该是这一次的满额赠礼吧，还是怎样，我也不太清楚哦。他就塞了一台这样子给我，好，还记得我之前介绍过的、哦、Tomica 4D。基本上就是会震动，会发出声音、哦、所以你移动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发出警车的声音。我是蛮好奇它是怎样的声音啦、哦、所以我这次呢就买了警车，还有救护车，因为买两盒有特价打折，
当然，这次他们也很主打的《玩具总动员》哦。一开始呢，我其实只是想要买这个插旗而已，主要是买来自己留作纪念的、啊、哦。因为当初看电影的时候就觉得，哎呦，这一只也太可爱了吧！那时候还想说要不要自己来做一下，结果他就跟我说，如果你再买一盒，就会送这个熊抱哥。我还是希望这个熊就是胖胖的、啊，他这个熊做的有点瘦啊，比例不太符合电影版啊。所以我那时候就没买。哎，这次居然有机会说买两盒就送一只，所以我就买了啊、哦。最后一个就是这个，我从来没有开过的一个盒子包装哦，这是 Tommy Tech 的特搜最前线里面的210SGL 哦，基本上它就是这一部日剧里面的警车啦哦。我其实对这种警车还蛮有意思的、哦，基本上这种盒组应该就是一种纪念版本吧哦，我觉得蛮有趣的，所以我就买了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一盒真的是有够贵的、啊，875啊，哇，好，就这样，以上。